好久不见，怎么不认识我了？刘峰，你回来了？回来找你。找我？你当初不辞而别，现在又回来找我做什么？石头，那个时候我是有苦衷的。都是过去的事，你不要再说。我明白，你是不会原谅我的。我这次回来就是要跟你解释清楚这件事情。刘峰，有些伤痛不是解释就能弥补的。石头，我们能不能找个地方好好聊一下？对不起，我要回家了。再见。石头，是不是又能大干一场？你啊，唯恐天下不乱。他那是闲不住。来，人都到齐了。老大，老大，我已经和云志东结婚了，我需要在他身边，24小时有人。没问题。不是老盯我看干嘛？我就是开心，我们又可以一起并肩作战了。我可真服了你俩了啊！要不然干脆在一起得了，整天腻腻歪歪、磨磨唧唧的，真烦。哎，我倒是觉得你们俩挺合适的啊。他不是我的菜。那你也不是我的菜。你该。新婚快乐！芷晴，你吓死我了！姐，我可是特意回来祝贺你新婚快乐的。当当当！怎么了？你不开心啊？别提了。其实我根本就不想结这个婚，也不想嫁给这个人。啊？那为什么呀？算了，不提这个事儿了。对了，你不许告诉别人我结婚了啊！好，不说，我又不是大嘴巴的人。那我姐夫怎么没跟你一块回来呢？你别跟我提这个人。行了，我今天工作也挺累的，我先上楼洗个澡。谢谢啦。怎么就结婚了呢？跟谁结婚了呀？这是云志东家吗？对啊。啊，你就是我那姐夫吧？你谁啊？啊，我是云志东的表妹。恭喜你啊，姐夫娶到美人归。该恭喜你姐吧，嫁给了我。哎呦喂，姐夫，我看你呀，是不是对自己有种盲目的自信？人呢？洗澡去吧。哦。哎，姐夫，你怎么惹我姐了呀？我姐对你怎么意见那么大呀？你还不了解你姐吗？她是一只老虎。你说人你，要不然你再说一遍。从这个장난이 아니라고。要不然你拿中文说一遍。懒得理你。准备。是挺讨厌的哈。你上来，我有事跟你讲。好。金叔叔啊，都结婚了，不可以叫我爸爸吗？爸。你在韩国历练了这么多年，我把保护你儿子这么重要的事交给你，你应该可以让我放心吧？
当然可以。那就你快去找彤彤吧。好。谢谢。开门，你爸要是知道了，他会生气的啊！干什么啊？玩呀！睡楼下。把衣服换上。就穿这个。这个是工作服。那我工作是什么呀？自己巡逻。要走的本子，不许坐，不许喝水。每2个小时轮一班岗。今天你刚来，还需要学习很多的东西啊。那我巡逻，你做什么呀？我是保安队长，一直到你来问我，在保安部，我一个人说了算。换上。在换衣服啊？挺合适你的。你姐在上面，我在这儿。哎呀，我不是来找姐，我来找你们。找我？对呀，找你不行啊？我一个小保安，找我能有什么事？我想让你陪我去个地方。在工作。没关系，我跟我姐说过了，她准你嫁啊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呀，不像骗人。我不信。要不然我给我姐打电话了啊，说你欺负我。你。叶小姐，您又来了。帮我把车停好。看来你是常客。来都来了，还问那么多？走。哎呀，走啊！拜拜。今晚的比赛将以一名挑战者挑战我们天海星星为主。这个人到底是何方神圣？这人是段飞。段飞，这次有你好受。老大，听说你要挑战我呀？你怎么跑这儿来当擂主了？业余爱好。
比赛唯一的规则就是没有规则，究竟谁能获胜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领导，既然上了擂台，那就别怪兄弟我手下不留情了。别废话，来吧。姐夫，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，保安啊。不可能。拳赛你也看了，赶紧回家吧，我还得工作。哎，他是谁？你来干嘛呀？我来找你呀。说他是谁呀？朋友。什么朋友？说你是谁？哎，怎么了，老大？有人找你麻烦？泪乳，老大。哎呀，走吧，不是，他是谁呀？走吧。老大，我昨天刚打的擂主，你这一脚踢的我也太丢脸了。我还没用劲呢。从这一脚就能看出，我就不是你亲弟。你要是亲弟弟的话，不止这样对你啊。哎，对了，你弟最近怎么样？他呀，太笨，还在老胡那儿训练呢。我功夫有长进没有？跟你弟比的话，差不了多少。不是，哎，老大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啊！我既然跟了你，你就应该把你那些绝学通通教给我。那看心情吧。哎，老大，冷风说了啊，他已经开始着手调查一些事情了。那你好好盯着云世彤身边的人，交给我吧。哎，老大，今天你打赢了我，你就是这儿的擂主。到时候一波一波的人跟你挑战，你别嫌烦啊。你接着当擂主吧，你跟他们说，我没兴趣。得嘞，走了。段飞，你太帅了！你别走！你是我投资这个拳场这么久，第一次见到这么帅的人。哦。哎，你真不记得我啦？不记得啊？那天晚上？那天晚上。哎呀，我哥哥。啊。再见。哎，你别走呀。你得送我回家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喝酒了呀。去换衣服。你等我。姐，芷晴，你怎么来了？姐，你到底了解段飞多少啊？你被他骗了。我被他骗了，
骗什么？我啊，今天带他去的地下拳场，让他去挑战擂主，他居然赢了。谁哪知道他几下就把擂主给打倒了，特别厉害。你带他去地下拳场？姐，我觉得啊，姨父让你们结婚一定是有道理的。哎，等等，你这么晚过来找我，就是来跟我说这事儿吧？不是说其他的事吗？没什么了。姐，你会去哪儿啊？我回家啊。我也想去。你给我乖乖回家睡觉。啊不，我跟你一块去哪儿？去哪儿？真的。我说真的。坐。恰克斯基，我看你别做商人了，我给你介绍个交响乐团，你去做指挥，我看你做那个更合适。让一个人讨厌一个爱好最直接的办法，就是把这个爱好当职业。要是没有音乐中和我的生活，我可能会很讨厌我的商人身份。说正经事吧，韩副总，红鼎也是你一手建立起来的。我知道你不想看着它落在一个丫头手里，夺走你几十年的心血，但是你也必须得知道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红鼎迟早会牢牢地掌握在我们的手里。我相信韩总的智慧，我们联手，你一定能得到你想要的。我们联手，你能做些什么？有很多事情啊，我可以做到，但是你不行。哎，段飞哥，你不能走。干嘛？再聊两句嘛。你说我听着。你还记得我叫什么吗？你叫什么呀？我生气了，我都跟你说过我叫什么了。我叫苏小雅，记住了吧？好，我记住了。既然我们都是朋友啦，你留个电话给我呗。我发誓，我保证绝对不打扰你，就偶尔打一个。把手机给我。给。那段飞哥，我还有一件事。你还有什么事儿？这可是我初吻，你要对我负责。累了吧？公司情况怎么样？不累，公司一切都进展得挺好的。段飞怎么没跟你一起回来？我不知道，你自己问他呗。新婚之夜，你把段飞关在门外，怎么回事？我为什么不能把他关在门外？我跟他领证已经够勉强的了，我对他没有感情，没法接受他。他是你丈夫啊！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在我心里，我根本就没有把他当做我的丈夫。你再怎么逼我，我也接受不了他。你是胡闹吗？这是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啊？我为了你和红鼎的未来。那你也不能这样安排我的人生。彤彤啊，你要学会接受，这样我才能放心的走。